大家好，透过热点分享观点，欢迎来到德传媒，我是 Gary。今天呢，因为没有时间写稿子，我就不出镜了。今天出现了一个词叫时空伴随者，这个词听起来好像挺浪漫的，时空穿越啦。实际上呢，这又是中共的一个荒谬的政策。那一说到时空伴随，有一首歌叫《听闻远方有你》，在这首歌中呢，有两句歌词：我吹过你吹过的风，这算不算相拥？我走过你走过的路，这算不算相逢？有的网友就在后面补上了一句：疫情防控算，这都算，这就算时空伴随者了。那目前这个时空伴随者这个概念发布以后在民众中呢就产生了非常明显的恐惧情绪。根据自由亚洲的报道，一个网名叫 Little Star 80的网友在新浪微博上说，收到短信就睡不着了，心有点慌，好想连夜去做核酸检测。江北什么地方现在可以做核酸检测？那大陆的网民呢也有说，在家坐着突然间这个健康码就变黄了，这个是祸从天降啊。那到底这个时空伴随者是怎么回事呢？我们来看一看财新网的说法。11月3日以来，成都市陆续有群众收到成都市公安局、成都市疾控中心联合发送的涉及此轮新冠病毒疫情的提示短信。经向成都公安局了解，成都目前发现共计有 8.2 万人存在时空伴随的风险。一下子这么多人确实是挺恐怖的哈。那什么是时空伴随者呢？是指本人的电话号码与确诊号码在同一时空网格，这个网格大概是800米乘800米，他们共同如果停留超过10分钟，而且在14天任意一个号码累计停留时长超过30小时以上，那查出的号码为时空伴随号码，本人的绿色健康码就会变成带有警告性质的黄色码，并且被系统标记为时空伴随者。比如感染者14天内到过某地，而你这14天的轨迹与他有过交集，那无论是身体上的擦肩而过，还是通讯号码上的漂移，都可能被认定为时空伴随者。我们看到中共是为了清零的这个政策是无计可施了，现在已经走向了一个非常极端的一个状态，各种神奇的事儿都出现了。就比如前几天走着走着，突然间整个城市的交通灯都变成了红色。我是走是不走呢？我走我还回家呀。但是呢，闯红灯罚款扣分。由于这个政策非常的极端，遭到了民众的强烈抵制，所以后来政府就出来道歉了说这个出的比较仓促，然后呢也不扣分也不罚款了。那还有另外一个城市也是突然间一夜之间整个城市都变成黄码了。所以中共的这个利用健康码的这个政策呢是非常的邪恶的，他利用民众对于这个病毒的恐惧，然后任意的进行各种极端的政策，各种极端的行为。在这种政策下短期呢有可能是把病毒能控制住，但是长期的来讲你想要把这个整个病毒完全消灭，这是不可能的，也是非常愚蠢的。因为整个人类呢从古至今都是以病毒和细菌共存的，在我们的自然界有各种各样的病毒存在。虽然如此，但是我们人呢也有强大的免疫力，这是相生相克的道理。那中国古时候呢都讲一个顺其自然，凡事呢不能过于极端，那极端了一定就会出现一个严重的后果。目前控制不住病毒就控制住人，把人控制住了，然后用这个切断感染源。可是现在这个病毒已经扩散到全世界了，已经存在于自然界了，你不可能把整个自然界的空气全部来换一遍。那既然是这样呢，那就想办法与它共存。那这是一个顺其自然的政策。至于说现在目前中共的清零政策造成的严重后果是什么样呢？我简单举个例子，比如说我在一个城市，我有一家店，那突然间这个整个城市被封城了，那么我的房租还要付。那经过反复几轮的这样下来，我已经没有资金周转去开店了，那最后呢只能关门大吉。关门以后呢，那我店里有雇员，那这些雇员呢就失去了这个职业，他们也没有收入了。未来呢我也不可能再有钱去重新再开这样一家店。
那像这样的店倒闭了多少间呢？这是不计其数的。它对这个经济的影响有多大？未来会造成多少的失业的人口？这个是不计其数的。所以这种清零政策对于中国的影响是非常深远的。那目前呢，很多地方政府啊，把这个疫情防控政策当成了一个收入的来源。就比如说我们外国回国的这些人员吧。要经过14+4的一个隔离期间呢，这笔费用那么就成为了政府的一个收入。那回到地方呢，还要进行隔离，有的地方呢可能极端一点，要在宾馆，有的地方在家隔离，这个各个地方的政策不同吧，这个我也没去仔细的去了解，大概就是这样哈。那至于这样一个政策未来能不能持续下去，我认为中共呢，它迟早会放弃这种病毒清零政策的，因为未来呢，我们会看到这个病毒扩散的面积会越来越大，整个影响也会越来越大。你唯一能做的就是想办法保护好那些有基础病的人，那些免疫力低下的人，保护好这些人。那其他的人口呢，实现了自然免疫以后，这个病毒也就控制住了。以后呢，就像感冒一样，大家吃点药呢，这个病就好了，这就过去了。以后呢，就是这样一种状态了。但是现在你盲目的用这种极端的清零政策，会造成灾难性的后果。咱们就再说一个神奇的事儿。前2天呢，在迪士尼，因为有一个人被检测出阳性，结果整个迪士尼乐园就给封了。有一个叫江慧媛的就贴文说，太震撼了，一个去过迪士尼的姐姐被要求负责她公司50多人的4次核酸检测费用，以及其中的23人的14天酒店隔离和餐食费用。那这个姐姐呢，30号去了迪士尼，第2天呢上午聚餐，是下午去公司加班，期间去过其他部门，整个把这个公司走了一遍呢。然后呢，他们公司现在让他给所有的密接和密接的密接的密接同事出这些费用，并且要放弃1年的升职加薪。重点是上海的隔离政策，只要连续2天核酸阴性就可以不需要隔离14天，也不需要集中隔离。但是呢，这个是他们公司的土政策。有人就劝他说，这个姐姐快跑啊，赶紧跑，因为这个钱太多了，他负担不起。所以我们看到了这是多么的荒谬啊！那中共它的清零政策影响了各行各业。那我们知道啊，动物园它是靠人流量来有收入的。人流越多，它收入越高。可是经过这左一次右一次的这样封城啊、核酸检测呀，就导致了动物园也生存非常艰难。那在中国呢，是一个流量为王的社会。那既然流量为王了，动物园就想出奇招了。河北衡水野生动物园让幼猴抽烟、喝奶茶、吃冰棍等一系列摆拍行为引发争议。这个呢，他想吸引眼球，通过博眼球呢来博得流量。有流量了，就有多余的收入。吸引眼球来赚流量，这个不是问题，问题是他对生命的不尊重。那在中共这样一个人吃人的社会、弱肉强食的社会，一个没有信仰、没有道德的社会里面，各种神奇的事情都会发生。用猴子抽一口烟然后倒下，教导人们不要吸烟。可是那个猴子抽烟，他不受到伤害吗？中国底层的老百姓呢，他本身就是一个受虐者，受到上层的凌辱，受到他上层的压迫，然后呢，他这股怨气没处发泄，他就发泄给比他更弱小的小动物。这是既让人愤怒又悲哀的事情。最后呢，大家都没有好结果，无论是上层、中层、下层还是小动物，在那样一个环境中呢，就是互相残害。除非有一天大家都能认清这个社会的本质，认清中共的洗脑教育才是一切罪恶的根源，那么中国人的道德才有可能提升，中国人呢才能找回人性，那这个社会呢未来才会有一个好的发展。目前来看呢，这一切好像都非常渺茫。那么我们呢，作为外面的人呢，只能尽量告诉大家要善待他人，要与人为善，要真诚善良。那好，感谢大家的点赞、订阅、留言、分享，我们下期节目见，拜拜。